大家好啊，欢迎收睇 Gameplay Chat， 又嚟到我哋每月游戏介绍嘅时候啦。嗱，最近开始转凉，秋天都终于嚟到，都系时候攞翻啲被出嚟，入翻个被窦嗰度打机啦。大家话系咪先？上个月有好多 game 推出，有 party game， 有恐怖 game， 我自己咧都有好多系玩紧又未玩晒嘅。嚟到今个月又有啲正 game 等紧我哋，咁就一齐睇下今个月有啲咩好玩嘅游戏啦。追我哋游戏介绍，记住 like 同埋 share 俾朋友一齐睇，最重要系订阅我哋 Gameplay HK YouTube Channel。想实质支持我哋，都可以留个 super fans， 超级感谢噶。今个月第一只游戏，如果你系漫画迷嘅话咧，都好可能会估到系真岛浩参与制作嘅。你睇下《妖精的尾巴》嘅艾尔莎染金咗头发，格雷巴头发都染咗红色。诶，咪住，呢只唔系《妖精的尾巴》，而系《魔龙传记》Farm Magia， 系一只回合制玩法又有育成元素嘅游戏嚟。预计11月1号就会喺 PS5 同埋 Switch 上面推出。游戏嘅主角天恩，佢系一个培育魔兽嘅农夫魔龙，佢嘅魔兽就系从植物嘅果实中诞生出嚟嘅。仲需要根据魔兽嘅特色重点培育，令佢哋发挥所长啊！战斗嗰时就要根据敌人嘅属性同埋瞄准佢嘅弱点去进行攻击，仲可以融合我哋嘅魔兽，令到佢变成飞龙去帮助我哋战斗。另外深入迷宫仲会揾到妖精技能，可以强化我哋嘅添。喂，你肯定呢只唔系妖精的尾巴嘅外传？跟住落嚟呢只游戏可以俾大家扮演一个 backpacker。同你嘅朋友一起揸车去穿越荒野、山区，又或者各种嘅遗迹 ，Albatross 都系11月1号就喺 Steam 上面推出。故事嘅主角原本生活喺一个小镇上面嘅，为咗寻找佢嘅哥哥而决心踏上旅途。喺我哋冒险途中，会去到啲陌生嘅村庄，结识各种各样嘅人，同佢哋对话，有时会收集到啲重要嘅情报啊，又或者物品咁样。我哋就需要管理手上面嘅物品，去强化载具，先至可以穿梭到各种唔同嘅地形嘅。除此之外，仲要好好咁利用身上面嘅物资啦，配搭我哋嘅技能，先至可以喺荒野度生存噶。直接就咁听，好似一个好简单嘅寻亲之旅，俾大家享受下喺荒野探险。不过喺宣传影片都预告咗啦，除咗啲咁平凡嘅冒险之外，仲有佢刺激嘅一面，会见到一个岩石巨人，甚至系会俾佢追杀嘅。究竟主角哥哥嘅失踪同呢个巨人有冇关系呢？就要玩过先知啦。咁如果大家对呢隻 game 有兴趣嘅话呢，而家喺 Steam 上面都有个 demo 版可以 download 嚟试下㗎。早前咪有 Super Mario RPG 同埋 Paper Mario RPG 重制嘅，今次终于系一隻新作啦，就系 Mario and Luigi RPG Battleship， 推出期11月7号啊。对上一个作品已经9年前噶啦，2015年喺 3DS 上推出嘅 Paper Mario Mix， 即系融合咗 Paper Mario 两只系列 crossover 嘅玩法。今次新作都系围绕翻两兄弟嘅冒险啦。比起其他 RPG 系列，这个系列嘅特色就系融合咗好多动作元素噶。战斗嗰阵会有 QTE 啦，跑地图都有合作嘅动作需要留意一下。就咁睇个玩法，其实感觉上咧，可以二人合作啊只 game， 但系唔好 FF 得太多啊，游戏人数得一人。喺画面见到啲 QTE 按键啊，系一个人都可以做得到嘅。其实如果真系可以二人合作，有一个手残整衰晒都几好笑噶、哦。今次故事舞台就叫做柯连富塔鲁大地 ，Mario 同 Luigi 就去乘搭船岛去冒险，上面有一棵大树喺代替船帆，坐住呢只咁巨型嘅船岛啦。去唔同嘅漂浮岛冒险，目的就系想将各个漂浮岛好似以前咁样连结翻一齐。Let's go！ 会有新同伴，当然梗系仲有新敌人啦。中意 Mario 加上 RPG 游戏嘅朋友，相信都唔会错过呢只 game 噶啦。喺2022年 Switch 上推出嘅《太古之大人：东东雷音祭》，终于喺嚟紧11月7号推出 PS5、Xbox Series 同埋 PC 版本。登录次世代主机就提升到最高有 120fps， 而太古 Music Pass 亦都可以喺各个平台度订阅，玩到超过700首乐曲。除咗可以用手掣玩之外，最好梗系买埋个太古配件，两个全新嘅型号，一个咧就系支援 PS5 同埋 PC， 另外一个就支援 Xbox 加埋 PC。中意
意玩模拟建造游戏嘅话，呢一只 game 一定会吸引到你啊！Panda Coaster 2 都是11月7号就会在 PS5、Xbox Series 和 PC 上面推出的了。游戏玩法就是我们要一手一脚从无到有去设计、建造和经营一个主题乐园。啲设施怎样摆啊，道路要怎样铺，甚至连滑水道、过山车的路轨都是由你亲自去设计的。除了要令入嚟的游客觉得好玩之外，仲要想办法令他们肯花多啲钱，咁你先至会有资金可以扩大个乐园噶嘛。所以我觉得最好就喺排队嘅位置摆多啲饮饮食食嘅摊位，例如饮品就可以饮桶有咁大得咁大，啲冰有咁多得咁多，等佢尽快饮完一杯就可以再买下一杯啊嘛。除咗呢啲之外咧，其实设计咗出嚟嘅游戏，大家系可以用第一身视角亲自落场感受下嘅。不过唔知大家会唔会亲自体验下啲损坏咗嘅设施，又或者设计不良嘅设施，睇下发生意外个视觉会点嘅咧？因为好多玩家玩玩下都会异想天开，制造啲系会发生意外嘅游戏出嚟噶。最后啦，今集仲支援多人合作模式噶，系可以同啲 friend 喺沙盒模式里面利用共享嘅跨平台功能轮流去建造个乐园。最终仲可以将你嘅成果分享上网，俾其他玩家 download 落嚟玩噶。唔知大家会建造一个你心目中最好玩嘅主题乐园，定系最危险嘅乐园俾啲 NPC 玩呢？同一日有一款好热血嘅作品有续集推出，就系、是、由 Arc System Work 制作嘅《热血三国志：乱世风云》，发售平台 PS4、Switch 同埋 Steam。上集就出咗日文版先，先至有中文版啦。今次就同日推出。三国志古仔咁长，点会一集搞得点啊？今集就系由赤壁之战之后打到去五丈原之战，分别有六章故事。第一章千里之行始于足下，第二章三分天下，第三章山雨欲来，第四章七擒七纵，第五章危急存亡之秋，最后一章激战愿热血永存。新武将就有姜维、黄忠、马超、祝融等等，加埋旧有武将超过100名角色。新增嘅系统就有骑车套马，其实系电单车嚟啊，可以用嚟撞飞敌人，仲可以加装配件改造。另外一个新系统就可以召唤最强嘅武将，完成支线任务就会有新嘅援军加入。而旧有嘅系统计谋今作就会有11个，例如有火计或者水计等大范围攻击。呢款游戏除了热血之外咧，仲系一只好疯狂搞笑的作品，绝对适合约埋中意《三国志》的朋友一起玩啊！都系11月7号有一只多人合作的游戏《Unreal 2 Back on Track》，呢只 game 最多可以同 friend 四个人一起合作，在一个分段产生的新世界嗰度建造铁路。不过就要留意翻，部火车是会不断咁行噶。我哋就要快过佢，起多个铁路俾佢行。如果唔系咧，就会出轨反车噶啦。而且每个地图都有唔同嘅环境啦、资源分布啦，咁大家就要规划下啲路轨要点样去铺排啦。因为尽量起喺啲资源隔离嘅话，大家就会起得舒服啲啊嘛。每个地图仲会有各式各样嘅支线任务，甚至系会见到有巨大嘅 boss 嘅添。另外仲有八人对战模式啊。是两个队伍斗快去起铁路的，看看哪个合作能力高啲，分数高啲。所以同 friend 合作打机的话，这一只 game 都真的挺考大家的默契的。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试过观察蚂蚁的生态呢？其实真的可以一看就看很久。而这一只 game 蚂蚁红壁就可以给大家化身蚁巢中的一员，而且是指挥官来的。我们的蚁巢就位处于法国的一个森林里面，需要協助蚁后管理巢穴，以即时战略的玩法指挥其他蚂蚁去收集食物、物资、升级巢穴的防御和扩大领土的范围。途中一定会遇到其他不同的昆虫、又或者是其他的入侵者，这个时候就要打翻场仗了。还可以和当地的野生动物建立一个联盟，在面对敌人的时候就会更加有利了。作为即时战略游戏，当然不只有故事模式啦，还可以跟 friend 一起切磋下添。究竟哪个的指挥手段强啲，就真的要打过先知啦。讲开呢个系列，大家一定会有好多疯狂搞笑的回忆。好多人玩呢一只系列，先知道自己原来咁中意赌蛋嘅。Goat Simulator 重制版发售日期11月7号。
推出平台 PS5、Xbox Series 同埋 PC， 仲会得以揾收录喺 Game Pass 里边。呢一款就系重制版第一代嘅游戏，真系唔觉已经系十年前嘅作品嚟啦。保留翻原作搞笑系统，当然画质靓好多啦。再加上原版嘅所有 DLC， 大家仲记唔记得当年你控制住只山羊周围乱撞、乱咁搞破坏嘅搞笑情景？有冇兴趣喺重制版以高清画质再玩多次呢？第二日11月8日，就有一只好有90年代香港风格嘅恐怖动作游戏推出《野狗子猎头怪》，发售平台 PS4、PS5、Xbox Series 同埋 PC。呢只 game 系由以总监身份参与过开发 Silent Hill 嘅外山圭一郎，佢创立嘅 Bokeh Game Studio 嘅出道之作嚟噶。嗱，呢只 game 就以20世纪香港作为背景啦，发生喺一个有九龙城寨风格嘅城市九龙之中，接二连三咁发现一啲大脑消失嘅尸体，于是居民就开始流传呢、这个就系野狗子出嚟杀人啦。而野狗子就系《聊斋》里面曾经记载过兽首人身系会吸食死尸脑浆嘅妖怪嚟嘅，而我哋就扮演住一种已经失去咗记忆同埋肉体嘅朋鬼。它可以随意地附身在周围的生物上面，亦即是俗称的鬼上身。而且这个能力的限制是很少的，只是需要在一定范围之内有生物，那大部分都可以附身到上去的，而且都不需要消耗任何的资源，都没有时间限制。那如果这生物死了的话，我们就会被赶出身体外面，如果一定时间之内找不到身体去附身的话，那才会真正地 game over 的。不过反过来，只要附近有身体，你做些什么都可以。所以呢只 game 最有趣嘅地方咧，系点样管理资源，而呢啲资源就系你可以附身嘅人类啦。我哋附身喺生物身上面之后啦，就要同一啲野狗子去战斗。而战斗嘅时候就需要用到武器嘅，武器就系由我哋附身对象嘅血液转化出嚟。咁所以喺游戏中啦，你会见到有散弹枪啊、火神啊，又或者系各种嘅刀剑咁样。战斗方式主要都系格挡，又或者系回避之后再反击敌人。呢只 game 嘅概念系几新颖，咁同埋发生喺一个咁有香港特色嘅地方啦，咁我谂好多玩家见到都会想试一试佢嘅。而且其中一条宣传影片，佢嘅主题曲更加系揾香港人去唱，系粤语歌词噶。如果大家想有多啲呢类型嘅 game 咧，我觉得一定要支持一下。呢一个职业对于人类嚟讲咧，真系好重要啊！就系农夫啦，唔系唱歌嗰个啊，就系要种嘢嗰啲农夫啊。不过喺香港地咧，要成为农夫就比较难啲嘅，所以咧可以喺游戏上玩呢一只 game Farming Simulator 25，推出期11月12日，发售平台 PS5、Xbox Series、PC 同埋 Mac。今集新增25种农作物，有稻米、菠菜、四季豆等等。三个版图就有北美、欧洲同埋东亚地区。喺机器方面咧，就超过150个品牌，400种机器。可以牧养嘅动物有8种啊，仲见到佢哋最可爱 B B 嗰阵。新增嘅季节变化就系今集一个新挑战嚟啦。喺宣传片见到一边操作大型机器去耕作，又一边可以欣赏到大自然景色。虽然要面对天气变化嘅问题啦，相信呢个系你嘅老玩家一定会好享受呢一种挑战嘅。第二日11月13日就有一只双人合作嘅游戏完成，发售平台 Steam。在这只 game 里面，我们就会扮演住一对遭遇船难的拍档，被困在一个神秘的岛屿上面。大家是需要有充分的合作才可以解开谜题，通过关卡回到家。游戏的场景就有海盗酒馆、法国艺术博物馆，又或者是行驶中的火车这样，一共有8个关卡那么多。而解谜方法就是通过形状、符号、颜色和数字，不会有文字的元素的。咁同埋颜色方面都表示咧系会对呢个色盲人士友好，不会话因为颜色而令到大家沟通上有问题嘅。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咧，呢只 game 喺 Steam 上面是可以 download 个试玩版嚟试咗先嘅。跟住落嚟呢只 game 原作是 PS 的独占作品嚟嘅，呢个 Horizon Adventures 11月14日就会 PS5、Switch 同埋 PC 上推出噶啦。我、唔知点解 LEGO 化咗嘅阿罗伊好似比 PS5 版嘅阿罗伊仲顺眼啲咁，配合翻 LEGO 游戏一向搞笑嘅特质啦，喺宣传片里面都几多有趣嘅场景嘅，例如可以举起条鲨鱼去袭击敌人啦，
同 friend 玩嘅时候要小心添 Q， 因为系会俾自己人打到噶。咁当然啦，主线玩嘅时候都要挑战各种嘅机械兽嘅。最特别嘅地方就系由一个建造系统可以建造属于自己嘅部落，仲可以换到好多有趣嘅衫，玩下 cosplay 添。嗱，以一个玩家嘅角度，我自己觉得啦。LEGO 版的 Horizon 反而更吸引过原版，因为可以跟 friend 一起玩，玩起上来欢乐很多啊嘛。啊，个公仔得意过原版都是原因之一来的。日本国民 RPG 勇者斗恶龙一二三集就会以 HD 2D 风格重制。首先跟大家见面就是勇者斗恶龙三。为什么由第三代开始先呢？因为按照故事的顺序，其实就是勇者斗恶龙三一二这样发展的。推出期11月14号，发售平台 PS5、Xbox Series、Switch 和 PC。今次新增一个职业纯魔师，他的特色就是可以用到怪物的技能，除了有攻击特技，也可以担当辅助和回复的角色。跟之前一样，开局的时候就可以去路伊达酒馆寻找同伴。红白机或者超任的老玩家都应该会有一些既定的开局组合是会有些优势的。今次重制版我想大家都会用些新职业来开局了。还追加外观和声音设定。但是有东西想讲一下，它不是直接跟你讲是男性或者女性，要写外观 A, 外观 B。DI 真是无处不在，虽然在勇者斗恶龙里面又不算入侵得很严重。但是男女都不可以写，真的有些拗头啊。看回制作人的访问，他们都说其实都不是很想的。为了符合要求，其实还要连些性感衣着都要改一改，难为廖山明老师的悉心设计。喂，我都很多元的，我喜欢揀一个男角加三个女角。但是现在知不知道是什么？一个外观 A, 三个外观 B。制作人都说他都不是很掰西方的 DI 准则。其实我都有个建议给他们的，希望他们听到。可以整两个版本，一个就勇者斗恶龙三括弧 DI, 一个就这样勇者斗恶龙三。俾翻啲男性、女性嘅字眼我，同埋俾翻原本嘅人物设定我，睇下边个版本卖得多啲。嗱，呢个 idea 好唔好咧？不过算啦，发完牢骚啦，介绍下只 game。都系11月14号啊！中意海盗题材嘅话咧，就要留意下呢一只 game 啦。Fleet Treasure of Oblivion 发售平台 PS5、Xbox Series 同埋 PC。呢只 game 会带我哋进入一个充满神秘同埋危险嘅海盗世界。我哋就会扮演住传奇嘅海盗船长 Fleet， 带领我哋嘅船员去寻找传说中嘅宝藏啊！嗱，咁呢只 game 系受到经典嘅冒险小说《金银岛》启发啦，将会带我哋穿越法国嘅圣马洛市，去到中美洲嘅土地，而进入战斗就会有一个回合制嘅系统啦，当中就需要用到卡牌嚟发动啲技能同埋属性，仲会好似桌游咁样需要择色，有机会会改变到战斗嘅结果嘅。所以这个战斗方法是结合了策略和运气的。还有这只 game 还加入了一些历史元素，譬如语言、服饰或者武器，去重现一个中世纪的海盗世界给大家看。所以如果你喜欢这类型游戏的话，这一只 game 是可以考虑一下的。同一日游一只可以扮演着猫仔搭上寻找爷爷足迹的游戏 Petit Island。发售平台 PS5、Xbox Series、Switch 同埋 PC。故事讲述啦，我哋嘅猫爷爷年轻嗰时系一个勇敢嘅冒险家嚟嘅。不过随住年龄增长，我开始有啲记忆模糊啦。主角 Lily 决定重温爷爷嘅故事，帮佢揾翻失落嘅记忆，同埋发掘自己嘅冒险精神。喺游戏中，我哋可以同城镇嘅居民或者游客互动，帮佢哋影相，又或者恶作剧吓吓佢哋。仲可以钓鱼啊，捉下昆虫啊咁样。如果想玩一下啲得意嘅游戏放松下嘅话，呢一只 game 其实都唔错噶。Microsoft Flight Simulator 2024就会喺11月19号推出，可以用 PC 玩或者 Xbox Series 都得。各位享受航空旅程嘅机长，今次多咗好多唔同嘅机种可以玩啊！有救火直升机去扑灭山火啦。再有救援直升机拯救在山上边遇难的人，仲有运送货物的直升机、巨型运输机、私人飞机、喷洒农药的飞机，想刺激啲，仲有啲空中竞速的飞机啦。
想悠闲啲，竟然连热气球都有得玩啊！可以欣赏下动物添。咁啊，仲未数完嘅，仲有其他噶吓。上一代其实都好受欢迎噶啦，今代仲要多咗咁多唔同种类嘅航空服务，欣赏美丽景色之余，仲有好多任务做添啦。不过玩呢只 game 要最好嘅享受嘅话，系时候有只口 upgrade 下部电脑啦。师傅，乌克兰开发团队 GSC Game World 用切尔诺贝尔核电厂作为背景嘅游戏 ，Stalker 2 Heart of Chernobyl 原本话九月推出，不过又延咗期。而家11月20日终于可以喺 Xbox Series 同埋 PC 平台推出 ，Xbox Game Pass Day One 玩得到添。呢只 game 2021年喺 E3 展上面公布啦，之后都延期推出过几次，主要都系因为俄乌战争，又或者系被 hacker 攻击，挨过种种困难，终于出到，其实都令人几期待啊！故事背景就设定喺2006年啦，第二次核反应堆爆炸事件之后。切尔诺贝尔封锁区已经面目全非噶啦，喺呢度周围都系变种嘅生物，仲有一啲致命嘅异常现象出现添。正常人都唔会嚟呢个地方，但系呢一度隐藏住一啲价值惊人嘅神器，所以就吸引咗大量嘅潜行者入到嚟呢一个封锁区。我哋扮演嘅角色都系其中之一，主要目的都系试图挖掘掩埋喺切尔诺贝尔核心地带嘅真相。呢只 game 系一只第一身射击游戏。可以在64平方公里咁大嘅开放世界嗰度探索，我哋嘅选择仲会决定人类社会未来嘅命运添。喺最新嘅宣传片见到，有时空间系会扭曲，我哋就需要消灭特定地区里面嘅敌人啦。不过呢条宣传片里面见到主要都系人类嚟嘅，就唔似以往宣传片见到有各种唔同嘅异形啦。最难对付嘅敌人其实会唔会就系人类本身呢？11月26日有一款由台湾制作团队赤足游戏制作的横向卷轴动作游戏《九人》，登录家用平台 PS4、PS5、Xbox One、Xbox Series 和 Switch。之前已经有 PC 版噶啦，趁今次推出家用机版本，仲登录埋 Game Pass 度添。系一款充满挑战性的游戏嚟噶，一边攻击敌人之余，亦都要睇准机会隔挡，隔挡就会累积能量，就可以用符咒引爆敌人。故事就是结合了道教加上科幻题材，游戏舞台就是由外星种族太阳人所建造出来的庇护所新昆仑，有九个太阳统治这个地方，玩家就饰演后羿摧毁他们。大家有没有兴趣挑战一下新手，到时弹脑来玩呢？来到11月28日就有一只怀旧得来又非常创新的游戏啊， Stobro's Wonderland， 发售平台 PS4、PS5 和 Switch。点解话呢只 game 怀旧呢？因为佢原作系1990年喺大型嘅街机上面推出嘅，之后咧都移植过去主机上面啦。而佢嘅最新作就系呢一只 game， 游戏画面都由原本嘅平面视点改为而家嘅斜角 3D 画面啦。故事就发生喺雪帝国，时间咧就系原作嘅10年之后。我哋系会喺六个奇妙嘅世界展开冒险。游戏就保留了经典的踢雪球玩法，我们是可以将敌人变成雪球再推走的，又或者用雪球开启机关和攻击巨大的 boss。 这只 game 最多可以4个人合作一起玩，如果以前有玩过街机版的话，不知道会不会对这只 game 心动呢？来到今个月最后一只游戏了，魔药经济学神秘的魔法药水商店，11月28日就喺 PS5 和 Switch 上面推出。原本呢只 game 咧喺 Steam 平台推出噶，不过因为佢嘅独特玩法同埋出色嘅美术设计啦，咁系得到压倒性嘅好评噶。喺游戏中，我哋就系要经营一间魔药商店，系会面对各种各样嘅挑战嘅，需要精心咁去选择啲材料同埋制作一啲符合顾客需求嘅药水啊。有钱嘅话，当然可以 upgrade 下我哋嘅设备啦，仲要同啲客人打好关系。咁嘅话咯，我同啲客人讲价都易啲啦。到时销量好啦，就可以赚到盆满钵满，财富自由啦。喺家用机平台推出，当然都有啲新增嘅要素啦。譬如就会有英文嘅语音，仲新增咗轻松同埋资本主义两个难度噶。爆机之后仲可以玩埋无尽模式同埋新增嘅故事。如果鍾意玩经营类游戏嘅话，呢只 game 唔知又啱唔啱大家呢？好啦，今个月为大家介绍咗21只游戏，当中都真係有唔少正嘢㗎，有啲 party game 啦，模拟游戏更加係精神时光屋添，啱晒喺个被头度慢慢玩。
仲有啲 RPG 啊或者动作游戏，随时可能真系玩到圣诞假期都玩唔晒。唔知大家又睇中边啲 game 咧？今条片就嚟到呢度啦，中意我哋游戏介绍，记住 like 同埋 share 俾朋友一齐睇。最重要系订阅我哋 Gameplay HK YouTube Channel， 想实质支持我哋都可以留个 Super Fans， 超级感谢噶，多谢各位收睇 ，Thank you， 拜拜。